这样一个奇怪的标枪纸飞机，它究竟能够飞多远呢？我们折一个，赶快去试一试，1分钟就可以学会。方法简单，一看就懂，一学就会。A4 纸上下对折，旋转一下，把这2条边向中线对折，然后把这2条边继续向中线对折。旋转一下，上下对折，然后把这条边向这里对折，翻过来再折一次。我们在机翼上面呢画这样的一个形状，每一条边呢都是平行的，然后把这里打开，然后把这里剪下来，然后我们翻过来，把这里剪掉一段，然后剪成一个弧形。最后沿我们刚才的折痕呢，把它折好，打开，整理一下形状，这样一个标枪纸飞机就折好了。你学会了吗？赶快去试一试，它能够飞多远呢？